王守义十三香邀您接下来收看法律讲堂文史版。汉阳陵外藏坑惊现样貌特别的男性陶俑，刻画精细的身体器官显示他们很可能是被阉割的男性，那么他们是否代表了西汉宫廷的患者形象呢？这些身体残缺的陶俑为何会引起学者们的关注？他们又揭开了古代宫刑的哪些秘密？西汉初年究竟推行怎样的宦官制度？这些面容平静却略带愁苦的患者们又有着怎样复杂的内心世界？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研究员马永莹为您解读系列节目《汉景帝的地下王朝》第六集《宦者俑》。这是一座历时28年建造完成的帝王陵墓，它是西汉第四位皇帝汉景帝刘启的地下王朝。2000多年后，令人惊叹的地下陶俑军团、庞大的陶塑动物群等陪葬品重现世间，它们究竟带有哪些历史信息？陵墓中的一切是否就是汉景帝地上生活的真实写照？汉景帝统治时期是西汉历史上一个重要的发展阶段，作为当时政治和社会生活的缩影，这个神秘的地下王朝能否为我们了解西汉初期的政治制度、宫廷礼俗以及法律规范打开另一扇窗口呢？杨林考古队队长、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研究员马永莹以考古发现为您再现一段鲜活的西汉历史。系列节目《汉景帝的地下王朝》，敬请关注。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法律讲堂。中国古代宫廷中啊，有一个神秘特别的人群，他们通常呢被称为宦官或者太监。说他们特别呀，是因为他们被阉割后失去了正常男性的生理特征，变成了不男不女的中性人。说他们神秘，是因为他们既是皇帝的奴才，也是离皇权最近的人，甚至出现了把持朝政、权倾天下的宦官。像指鹿为马的赵高、自称9000岁的魏忠贤等等，都是祸国殃民的宦官代表啊。在中国几千年的文明史上，宦官与宦官制度始终与君主专制制度紧密地联系在一起。这种制度原本是为皇权服务的，但有时候呢，他又会威胁到皇权，出现宦官乱政的情形。那么西汉时期有没有出现过宦官专权的情况？2000多年前的汉代宫廷又推行什么样的宦官制度？汉阳陵的考古发现能回答我们这些问题吗？1998年，阳陵考古队在发掘汉景帝陵第17号外藏坑的时候，发现了10多件裸体陶俑。乍一看，这些陶俑和以前发现的陶俑并没什么不同，可把这些陶俑身上的泥土清理掉以后，考古工作者发现其中有3件陶俑比较特别。特别在哪里呢？他们的私密处有点奇怪。汉阳陵出土的所有人物陶俑有个特点，就是绝对的仿真，身体部位的塑造细致入微，毫不马虎。可这3件陶俑看上去既没有男性特征，也没有女性特征，私密处只有一个小凸点。这不男不女的陶俑是怎么回事？难道是遇上了一个马虎的工匠了吗？这可是给皇帝制作的陪葬品，那检查验收肯定是很严格呀，工匠们是不敢有丝毫的马虎啊，也不敢随便减省啊，
否则就有可能被治罪呀。那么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当时啊一直还找不到答案，就这么着带着疑惑继续做发掘工作。就在清理一辆木车遗迹的时候，在车厢的位置发现了一枚铜印章。我把那个印面上的泥土啊剃掉以后，患者成印四个篆字就出现了。患者成印，难道这些奇怪的陶俑就是我们熟悉的宦官吗？后来被称为太监的这些人吗？为什么当时叫宦者而不是宦官呢？西汉有宦者成这个官职吗？这一系列的问题啊，我不得不去找汉景帝时期的相关历史记载。但是汉书记载了这样一件事，说是汉武帝的时候啊，昌邑王有个年轻的随从叫徐广汉。有一次啊，这个昌邑王呢跟随汉武帝到甘泉宫，徐广汉呢也跟着去了。甘泉宫呢在现在的陕西省淳化县的北边，距离当时的京城长安大约有100多公里，这么远的距离，那肯定得坐车或者骑马去才行了。就在备马的时候，徐广汉误将别人的马鞍子放在了自己的马上，结果是惹了大祸呀，被有关部门和从行而盗。那意思就是说，你侍从皇帝居然盗窃，判为死罪。这个事儿啊，在我们今天算不得什么大事情，可是在当时就不得了啊，因为他这次啊算是侍从皇帝啊，容不得半点差池啊。后来汉武帝又下诏让他以宫刑代替死罪。宫刑啊就是阉割男性的生殖器官，这在当时是一种酷刑啊。徐广汉呢被阉割后就进宫当了宦者丞，这是汉书的记载。所以说西汉当时啊确实有宦者丞这个官职，不过呢史书上记下这件事啊，估计跟徐广汉后来的身份有关系。他后来啊成了汉武帝的曾孙汉宣帝的老丈人。当然在遭此劫难之前啊，徐广汉肯定已经有妻有女了。既然有宦者丞这个官职，那三件生殖器官残缺的陶俑应当就是象征当时服务于宫廷的宦者一类的人员了，我们可以叫它宦者俑。这样看来，出土这三件宦者俑和宦者成印的17号坑应该就是汉景帝地下王朝的宦者署。那这宦者成又是个什么官呢？我们前面讲过，少府是管理皇帝生活的大总管，他的下属啊，除了主管皇帝饮食的太官，还设有宦者署。这宦者署的官员啊，就有宦者令、宦者丞。根据古代的官名，这些带令带丞的肯定是这个机构的领导啊，他们的手下就是普通的宦者了。也就是说，在汉景帝时期，宫廷里边确实有专门的宦者管理部门。虽然只发现了三件宦者俑，但是这个发现可不得了。为什么呢？这可是目前出土的最早的宦者俑啊，看到他们就知道2000多年前的宦官是什么样了。这些俑的面部线条非常柔和，看上去多少有点女性化，他们的神情呢还略有些愁苦。那么在2000多年前的西汉，这都是些什么人呢？他们为什么成了宫廷里的宦者呢？杨陵出土的这三件宦者俑，让我们清楚地了解了西汉宫廷宦者的具体形象。这些被实施过阉割手术的人，受到的是宫刑的处罚。那么宫刑到底出现在什么时候？什么样的罪名要接受这样的惩罚呢？汉景帝时期为何宫刑的受刑范围和受刑人数同之前相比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呢？
根据史料记载，当时西汉宫廷里的患者呀，主要的来源是刑狱之人，就是那些受了宫刑的罪犯。这个历史往前追溯啊，可以到距离现在3-4千年前的夏商时代。那个时候啊，就有被阉割的男子在后宫服务的记载。当时的称呼啊，有四人、昏者、宫吏等等。说白了，这些人呢，就是宫廷奴隶。宫刑呢，是中国古代最残酷的刑罚之一。根据史书记载，说这个刑罚呀，最早创始于上古时期一个叫三苗的少数民族，当时叫卓刑。夏商周时期啊，继续沿用，称为宫刑，就是把正常的男性给阉割了。那么都是些什么人，犯了什么样的错误，要接受这样的惩罚呢？最早的宫刑只是针对有不正当男女关系的淫罪，当然男女都要受刑。我们今天谈的是针对男性的宫刑。当然了，我们可以理解为早期宫中的患者都是犯了男女关系的错误，接受了这种残酷的刑罚的。但是后来宫刑受刑的范围扩大了，罪名多起来了，受刑的人呢也多了，于是后宫患者的储备人数啊就多了起来。也就是啊，在汉景帝时期，患者的储备人数又发生了变化。为什么呢？当年汉景帝进行法制改革，减轻刑罚时有这么一条，说死罪欲服者许之。当时宫刑也被称为腐刑，所以我们可以理解为啊，他当时下诏允许用宫刑代替死罪，好死不如赖活着呀，所以啊，最后就有一些人用宫刑来换活命的机会了。汉景帝允许以宫刑代替死罪，宫刑的性质由单纯的淫罪之刑啊，演变为免死之刑了。这个变化呢，一方面大大扩充了宫刑阉割对象的来源，另一方面呢，宫里边充当患者的人的身份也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原来主要是犯了男女关系错误的，后来呢有犯其他罪的，再后来不仅仅是罪犯，还一些犯错的官员也被判宫刑，进了宫。当然他们的地位啊可能会稍微高一点，在内廷还有一定的官职，比如咱们上面讲到的徐广汉，还有在中国历史上赫赫有名的史圣司马迁，就是这样的人。我们在汉阳陵发现的患者俑啊，脸上能看到有一些愁容，应该是这样一群人心情的一个写照。他们平静的外表下，内心世界是复杂的。史料记载，西汉宫廷里的患者主要来源是受了宫刑的人。秦汉时期，关于宫刑这种残酷的刑罚如何施行，史书并没有明确记载，但杨陵发现的患者俑却揭开了这个秘密。那么这种残忍的刑罚给受刑人的身体和心灵带来了怎样的摧残？身处权力中心的他们又是怎样由受害者变成害人者的呢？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研究员马永莹继续为您解读系列节目《汉景帝的地下王朝》第六集《患者俑》。在中国古代，宫刑是仅次于死刑，它的残酷恐怖让人想都不敢想。当时没有麻药，又没有好的止血措施，要活生生地割去人的要害器官，想想都让人不寒而栗。关于秦汉时期的阉割技术，史书上并没有明确记载，但是汉阳陵发现的患者俑啊，引起了研究宦官制度史的学者们的关注，因为它明确了一个有争议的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当时的宫刑究竟切除了什么？杨陵发现的患者俑啊，就很直观地回答了这个问题。当时的宫刑应该是将阴茎和睾丸一并切除的。我们看到这些陶俑的阴部仅剩一个小凸点，
说明当时切除的是整个的生殖系统。秦汉时期被处宫刑的人被称为下蚕史。为什么宫刑在当时被称为下蚕史呢？唐代的大学者颜师古为《汉书》作注的时候就说，凡养蚕者欲其温而早成，故为密使续活以治之，心腐行亦有中风之患，须入密使乃得以全，因呼为蚕食耳。这什么意思呢？这个宫刑手术以后啊，怕受风寒，所以也必须将伤者放到一个温暖的密室，就像养蚕的密室中静养一段时间，等伤愈以后啊才能出来。所以啊，当时将宫刑称为下蚕史。这是当时阉割术后病人休养恢复的情况。我没有找到汉代文献关于阉割手术的具体技术，但是在《旧唐书》里边有一个记载，听起来让人是毛骨悚然呢。《旧唐书》就记载，说是唐玄宗天宝年间，范阳节度使安禄山兴兵作乱，自立为帝。他的身边有个亲随叫李珠儿，李珠儿呢原本是契丹人，他为人聪慧，很是乖巧，十多岁就跟随安禄山身边，安禄山是非常喜欢他呀。为了能够让李珠儿长期待在自己身边伺候他，安禄山就动了心思了。有一天他亲自动手将少不更事的李珠儿阉割，这个安禄山呢手持利刃，一刀下去就将李珠儿的生殖器官完全切除了。因为创口很大，血流如注，史书记载说流血数升，可见这个血流之多。这样大量出血再加上疼痛，李珠儿当时就昏死过去了。安禄山先用火将创面烧灼止血，然后呢又用灰浮在创口上。一天之后，这个李珠儿才苏醒过来。火烧创面，用灰止血，这就是当时疗伤止血的办法。所以在医疗卫生条件非常落后的2000年前，不管是不是有了一定的阉割术，受刑的人呢也是在鬼门关里走一回啊。但熬过受刑和养伤这一关，痛苦才刚刚开始，生理上的摧残不说，心理上承受的痛苦更大。其实宫刑可以理解为另外一种形式的灭族啊。在中国传统的宗法观念和伦理观念的影响下，宫刑被视作上如祖先下绝后代的刑罚。身体的残缺和精神的折磨会让人心理发生变化，深受屈辱之刑，又进宫为奴，强烈的自卑感和报复心理肯定是存在的。我们还说这个李珠儿，安禄山呢最后是被刺身亡的，就是死在这个李珠儿之手啊。安史之乱后期，安禄山因为眼睛瞎了，又因为太胖得了褥疮，性格呢变得乖戾暴虐，经常是无缘无故的诛杀或者责打下属。他的手下呢就受不了了，阴谋刺杀他。这其中啊就有安禄山最信任的李珠儿。当时安禄山正在睡觉，这几个人提着刀就悄悄进去了。打头的就是这个李珠儿，他是手持大刀来到安禄山的床前，狠命地砍向安禄山的大肚子，疼得安禄山是嗷嗷乱叫，满床翻滚。李珠儿并不罢手，还是狠命地砍杀，直到把安禄山开膛破肚，这才罢手。史书记载说，当时安禄山是腹肠以数斗留在床上，可是够血腥的。这李珠儿怎么就这么狠呢？那是因为啊，安禄山剥夺了他做正常男人的权利和尊严呢。他在心底里肯定是恨死这个安禄山了。这次终于让他逮着机会了，哪会那么轻易就饶了他呀？多少年的怨恨都积聚在这一刀又一刀的杀戮上了。报复心理是宦官的一个明显的特征，他们有着主宰别人并让别人经受报复的这种欲望。所以历史上很多宦官的所作所为近于胡闹，令人不可理解。
其实啊，背后是他们内心深处一种复杂的报复心理在作祟。历朝历代都有很多宦官干政、乱政的例子，比如说秦的赵高、东汉的武侯张让、明朝的刘瑾、魏忠贤。如果从人性的角度去分析他们的所作所为，也就不难明白为什么他们会做出那些疯狂而有悖常理的行为了。宦官乱政在多个朝代上演，可西汉前期却风平浪静，宦者难以插足政务，因为无论是皇帝还是大臣都对待宦者持有警惕的态度。那么这背后到底有何原因？在抑制宦官权力这个问题上，西汉的统治者们又采取了哪些措施呢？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研究员马永莹继续为您解读系列节目《汉景帝的地下王朝》第六集《宦者俑》。汉先生他不是一个单纯地理名人，他实际上是一个整个汉代社会全面的写照，他完整的把西汉中央集权的这个体制变成一条一条的外藏坑，通过这个反映当时西汉整体的政治结构。文景时期这个制度啊，应该是创造文景之治或者创造汉代盛世的一个基础。汉景帝应当说对文景之治的贡献呢，依然是非常突出的一个帝王。今天我们再回望这个文景之治，实际上有很多可借鉴的地方。汉阳陵是一个标本，是研究礼仪制度的一个标本，社会结构、宫廷生活、社会发展的水平都展现出来。考古发现和历史文献记载结合起来，重新认识汉代社会。纵观西汉历史，西汉一朝除了后期汉元帝宠幸宦者实显的个例之外，还没有任何宦官把持朝政的记载。在宦官乱政这个方面，基本上西汉是风平浪静的，而到了东汉，宦官就登上了政治舞台。东汉的灭亡啊，与宦官乱政是脱不了干系的。前有赵高擅权亡秦，后有东汉的武侯乱政，为什么西汉的这200年如此消停呢？史书里边啊，并没有多少关于西汉宦者的记载，这也从侧面说明啊，西汉宦者的地位是非常低的。不但地位低，而且西汉这几位统治者和大臣们对宦者的态度也很能说明问题。史书就记载说，刘邦晚年患病，在后宫静养，他专门交代侍卫不许大臣进来烦他，大臣们呢，没人敢违抗皇帝的旨意啊。可是这时间久了，一大堆的事儿等着皇帝来处理呀，不见又不行。这个时候，鸿门宴上曾经救过刘邦性命的樊哙就带着一干大臣强行闯进了刘邦的寝宫。这时啊，刘邦正枕着一个宦者在睡觉，樊哙对高祖说，陛下病重，大臣们都很担心，你不和我们商量后事，难道就打算和一个宦者诀别吗？这句话似乎一下子就刺中了刘邦的某根神经啊，他马上就起床离开宦者，走出深宫处理政务了。那么是什么触动了刘邦的神经呢？西汉王朝夺取的是秦的天下呀，秦为什么会亡呢？除了他推行严刑峻法、横征暴敛的暴政之外，还有一个直接的导火索，那就是大宦官赵高专权，作威作福，残害忠良。可以说赵高一手将秦的朝政啊搅成了一锅粥啊，搞的是内忧外患，民怨沸腾啊，老百姓实在是忍无可忍，纷纷揭竿而起啊，这样刘邦才趁乱逐鹿中原，最后夺得江山。所以啊，刘邦对于宦者应该是非常警惕的，而且在抑制宦官靠近权力中心这个问题上，大臣们似乎比皇上的警惕性还要高。汉文帝也有一个很宠爱的宦者叫赵谭，有一次他外出让赵谭驾车，大臣袁盎当时就拦在车前进谏说，我听说与天子同乘一辆车的人都是天下的豪杰，现在汉朝虽然缺乏人才，
陛下难道非得和一个刀具之余同乘一辆车吗？汉文帝笑了，立即就让赵檀下车。赵檀当时是非常伤心的，哭着下车的。这两个事例说明，西汉前期的时候，君臣们时刻都保持着对患者的警惕，只要皇帝稍有亲信患者的倾向，大臣们就会站出来公开提醒，而皇帝本人也能采纳。所以啊，西汉时期患者是难以插足政务，他们的身份呢就是宫廷仆役。可是这种状况到了东汉的时候发生了巨大的变化，东汉不但成为中国宦官制度的一个分水岭，更是上演了一出外戚和宦官轮番坐庄把持朝政的闹剧。那么两汉的宦官制度到底有什么不同呢？为什么在宦官这个问题上西汉相对就风平浪静，东汉呢就折腾个不停呢？我们明天接着讲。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再见。汉阳陵发现了中国目前最早的患者俑，但就在代表患者属的外藏坑里，居然出现了正常的男性陶俑，这又反映了西汉前期怎样的宦官制度呢？明天的节目里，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研究员马永莹为您解读汉景帝的地下王朝第7集，出入后宫的男人。